欢迎来到英雄联盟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碾碎！罪恶自杀。这机器人勾的是真歪呀！剧的阴影，全军出击！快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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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来！这小子，给他勾过来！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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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勾他！得了，咱就不闪了啊！这小子那里头有眼儿。打他一下子，吃到一个人，吃到一个小兵经验。我们不能从这儿走啊，从这儿走有可能被婉猴给阴了，这就没法对线了。我们得从上面走。滚点，点滚点。点点点滚点点，死了！浸泡在圣灵中，浸泡在圣灵中。专打女人，打女人是吧？看谁打谁，这个笨逼！中路一个笨逼，上路一个笨逼，俩笨逼，下路一个笨逼，对面一共五个人，三个笨逼。点滚，点，点，点滚点，滚点一点。点点滚点笨逼，升级就好使了。这兵线还老好了，兵线特别好。叫皇子过来，皇子不来呀、啊。吃个小饼干啊！滚点点点点，滚点点点！哎呀，这是啥呀？这是玩的啥呀？烂的汉子！令人恐惧。这波玩的有点狗屎，我说句实话。但是问题不大，科学养猪。我听见了无知的呼喊。我这点盐带的真是没啥用，技能对于为人来说一点用也没有。
闪现了，我其实一开始吧想直接给他钉墙上的，但也不知道怎么的，那人没钉墙，没在墙边，但是问题不大。哎，养一波猪，我会让你死得很痛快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所有东西都将被揭开。没有眼儿啊。哎呦我操，你是真牛逼，这还能出来追呢。这老大一波兵不死，我天。你给我上墙。闪现，可恶的闪现！与我相对的就是。我们先来个吸血，再出个盾弓。直接跑啊！跑什么？我反杀他，直接跑。就你这样的，你说你多长时间能上到巨分？只知道跑啊，就知道跑，跑有个屁用，直接跑啊。你给他定墙了，他凯也没有技能了，只有一个坑，你不反杀他，操了，他老叫我玩游戏。反杀了吗？没反杀，他有闪现，他没闪现我就反杀他，怎么的了呢？没了。你说你除了嘴硬还会什么？这令人生气。
四个塔皮人，笨蛋。 养了一波猪啊！我让他们得到寄托。你像这波，这就别追了。这我没有技能了，主要是。小心点。我要有技能还行。 我这没蓝了。来个扫描吧。这把我们是刺客，盖伦无敌了。盖伦在我面前就是一个屁，无敌了。 这把除了这蛇女的，我有点威胁，就连这凯隐都没用。他变身变得这么慢，哎，什么意思？上墙。 跟我学的，这能是跟我学的吗？嘴硬是吗？我满血，他反杀我，而且我有盾弓，他拿个屁反杀我，嘴硬是吗？喜欢嘴硬，令人恐惧的阴影。 我就跟你站撸了，我都不带动弹的，我看你能打过我不？牛头来了，先走一走啊，别让他那个E技能碰着我。 还是碰着了，但是没啥用啊！这凯隐连身都没变，这上哪打死我呢？这家伙，先锋之眼被他拿了，打个红吧，我们已经无敌了。 个羊刀，出个绿草，再来一个破败，搞一个村歌就可以。趁黑出动，先锋抢了，我都没看见呢，我没看见先锋多少血。 小心点。
们有个蛇女儿。先打蛇女才能双杀，确实，但是第一时间蛇女没出来，我不知道有蛇女啊，所以我们就没打蛇女啊。我都打晚豪打一半了，他出来了，所以咱不就只能打晚豪了吗？是不是？后边有盖伦，开始杀，先杀了刘。坏钩，令人恐惧。我想杀蛇。盖伦还要杀我呗？嗯，这个小盖伦，我听说你无敌了，好像。再见，好盾 ，nice。呀，刘头想杀人，我杀刘。刘头，我打他老疼了。闪什么？睡。哎，我的妈！你在干嘛？回血。nice， 帅不行吗？不让吗？我闪现我乐意用我就用，管着吗？没有跳弹，趁黑出动。小心点，打个蓝的，我已经判决。蛇女怎么老想着找我呢？这蛇女她又打不过我，关键这是干嘛呀？该我了吧？啊，也该我了吧？一换三，红鹿死了。白银可能要来了。追不上，算了。
好顶啊，刘哥。够的。拆完走，红 buff。这没有助攻吗？我天哪，这都没助攻。塞纳，我拿这个，你拿家里，好吧？回家出点装备。我听见了，正好两件。打两下就三环了，有羊刀啊，羊刀啊，找羊刀不就两下三环吗？红 buff 自己拿吧，我们去找盖伦。这个盖伦估计不能走，他得带。小笨蛋啊，小笨蛋，在那里转圈儿。绿超加盾弓不会冲突吗？不冲突啊，绿超不是免疫暴击吗？冲突什么呢？我们免疫暴击，用一手攻速反曲之弓加锁着甲合成。小心点，碰一下，永不石化蓝林汉。我刚才那手甩头确实是比较帅，我说句实话，出个水银试戴吧。好勾啊！以前不叫羊刀，叫鬼刀。鬼刀是幽梦之灵，樱花刀嘛。给大家结个账。